今天一位小姐姐带来了一台红米 K30至尊版，刚拿上手，我以为是文物出土现场，屏幕彻底黑屏，手机壳没了，后盖呢？后盖也没了，只剩下一圈碎玻璃贴在边上，仿佛在说我已经尽力守护它了。这台手机的惨状简直像是经历了高空坠落、火山爆炸，再被踩了2脚。我不敢问他手机经历了什么，只敢低头喊一句勇士辛苦了。不过别怕，不到半小时咱直接上新屏幕，换完秒变小仙姬，触摸依旧丝滑，美女壁纸依旧动人，连我都想加她微信了。总结一句，手机再惨也别放弃治疗。